되네 다 샘운에 대사대 다 말한 그 곰 거래 잡아야네 될때 그래 샘 대사대 所以呢，就讲到说，那么这个时候呢，你的心到底要安住在什么？就安住在你所用的那个静坐的方法上面。 되네 다들 내가 없어라 다 같이 산제 땜반디 그 다고 산제 샤캬다 봐 건당 너 등생 잡으나네 해야 봐 다대 되네 해야 임바 所以我们现在呢，就以佛陀呢在《三摩地王经》当中所说的这样的一个禅坐的方法来做一些讲解。 나랑 그 되네 드르스 데데디 그 너인 되나 那首先呢，就是我们就这样子让自己呢这样松缓的很舒适的这样静坐。在静坐的时候呢，你就看着自己眼前，自己的前方。 되네 6초 산제 샤캬다 봐 6초 6초 열어 소비에 열어 소비에 되네 승게 니레 르스 카고 겨거라 되네 승게 제지 때 버쳐 这时候呢，你就想着就在你自己的前方，那么呢，有一个这个宝座。我们讲佛陀呢，他所做的那个法座，那个法座呢，它是四方形的这个座椅，在那个座椅的4个角落呢，每个角落都有两只的狮子抬着这个宝座。那第一点呢，买到白嘛。然后最后呢，就在这个座椅上呢，那么有一朵这个莲花，就是很大的一朵莲花。 第一点的呢，等他买到个点了，等你们的大不点老有嘞，大个些的呀，给你们的大话去接有了，等这些老嘛，这个这干不些的，这个等你生到冲到生不些，头你买到白嘛是，买到白嘛等你啦，等你等了大不等的你们，那都生不些等。然后最后呢，就想着在这个莲花的垫上呢。 那么先有一个月轮的这个垫子，上面呢再有个日轮的垫子。那么这边讲的月轮跟日轮，并不是说那个像天空当中的那个月亮跟太阳，它在形容呢就是说一个白色的像月亮一样白色的一个月轮的这个坐垫，接着呢上面再一个黄色的，好像太阳一样的那个日轮的坐垫。 就观想莲花，然后就月轮、日轮。되네第一点的산제 샤캬다 봐 꿈도 설보 세고 나기 초 세고 초对吧？ 然后最后呢，就观想在这个日月的坐垫上面呢，那么就安住着佛陀释迦牟尼佛。那么释迦牟尼佛呢，他的身体呢是这个金黄色的，就像黄金一般的，所以呢，从他的身体当中呢，就放射出这种金色的光芒。 근데 육당대 강바 도르지처럼서 라바든이 용바든들스 냠야즈 예바든들 산농사자라라 늘스晓得 然后最后呢，你就观想着释迦牟尼佛呢，他的这个身体呢，坐姿呢一样，就是双脚金刚跏趺坐。然后最后呢，他的2只手呢，一手呢是结这个定印然后另外一手呢是放在这个右脚膝盖这边结这个触地印，就观想着这样的一个姿势。 근데 꿀르라 nga zu shantabda dane chugu namsam saya yara di nabasam gong deba na deba 然后呢，佛陀他的身相，他的身体呢，就是穿着呢，就像我们看到的一个出家众穿着3种这种法衣这样的一个形状。 dane be dane hingo to so be hwa torwa hedor bayo segarada be jambo tedrike ke nyamji dane jin to so be simsim zsin da chou nyama inde chou zgwa san de mekchi mo jigra la hwa de hwa se de be me che chung chung de so gra什么 tende se ne dane rang le ji yin de yo ba 然后最后呢，佛陀呢，他的身体那个脸相呢是非常的慈祥的、宁静的，然后他的眼睛呢是这样的微微的张开。 不是那种愤怒状的这种怒目睁眼的样子，那个整个眼睛呢是这样子微微张开的，那种很柔和、很慈祥的那样一个姿态，就这样以这样的眼神看着我们。真的，真的是有的有，上面对了，sen对呢，真的对个嘞。这时候呢，你心里面呢就安住在这个对境上面，心里面就想着在自己的前面
有这样的释迦牟尼佛，整个心呢就安住在这个观想上。第个马个第个육당 그 거로서 되네 꿈도 당 육당 의 산지세계도 여러 그래서 탕가 당 다가 나이게 되네 꿈다도 좀 거라 그 사부사장 어리지 那关于呢释迦牟尼佛的这个身形他的坐姿等等呢，我们也可以呢去参考一些唐卡，在唐卡当中所画的那个大部分呢都记住佛陀他的那个完整的正确的那个坐姿。네 탕가도 꿈다 영향이 여러 저 곰자야 치도 영리지 곰자 센데 야 오시야 그 치데 데 리모트 꿈다 영어 그거 구매做되리 因为呢事实上之所以会画这些个唐卡或者是制作这些个佛像，实际上都是为了让我们能够好好的安住在观修当中，所以呢才会去制作这些个佛像。근데 대변에 가서라 되네 참참 샘데 되네 서버 매바찬 파 니로 지듯이네 나 탐탐的 차가라 참참 차용데 然后最后呢，就当我们在这样的观想着释迦牟尼佛的身相，这样在做禅修的时候，那有时候呢，我们的心呢，它会陷入在一种昏沉沉的这种情境当中，好像虽然想要观想，但是呢，却怎么观想都观想不清楚，整个心好像是很昏沉的那个状态。第告诉了，等你真的做的，让那三界个我也做到了，让那等你三界跟等人做不是搞不起去，这样哦，第你不看呀，我们做什的那的。所以呢，如果你的心呢是陷入这种比较昏沉的状态的时候呢，这时候你就特别的观想呢，在佛陀释迦牟尼佛呢，他的头顶的顶髻，或者呢在眉间这边你就心里面呢就观想在佛的顶髻或者他的眉心上。양 참참 곰자야 등 샘내로 뭐지 내 마음 따라도 가야로 와라 남도 빼 뭐리그리 진여라 那么有时候呢，你在静坐的时候呢，这个心呢，它也会就特别呢，就落入在过去，想着过去的种种，或者是就是散乱在未来的一些个盘算当中。有时候整个心呢，好像你怎么样想要专注，但是怎么都没办法专注。애들 뒤값서 되네 양나 거이가 때와태다 양나 샴탄다오다 양는 디그 딘 욕도 육딘 참여라 나 조선 대사도 조다나 배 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呢，你就可以呢，把你的观想，你的心呢，就特别的专注在呢观想佛陀的身相，他的脐轮，他的肚脐，或者是呢观想在他的两脚金刚跏趺坐那个脚，或者呢甚至就观想呢他那个坐垫上的那个莲花日月轮的这个坐垫，特别的专注在下方的。되네 다다 뒤중이 보면 템템을 때야 마존 샘 마존 고바 때야 마존네 야보的 차서나 그 용도的做你토가 텔 샘때네 되네 그래 那么如果呢你的静坐的状态呢，那么蛮稳定的，没有前面的昏沉以及散乱等等这种情况的时候，那么整个心呢就是蛮清楚的，而且蛮舒适的这样安住的时候呢，那么你就专注的要观想眼前佛陀释迦牟尼佛整个完整的这个身形，那么特别呢就是着重在他的身体那个怎么样心间的这个部分，就这样整体的做观想。드르세 되네 욕도 유삼네 검 잡대봐 얘나 되네 산지 셔겹터바타 무슨데 되네 세거로 땅아랑가 만자르바 짬해리마도 뭐 유거리 송네 되네 도나네 되네 욕도 야리 송네 도나 송야리 那么就当我们心里面呢这样的观想着释迦牟尼佛的这个时候，那么虽然说也许我们根本没有办法真正的观想出完整的那个身相我们只是心里面在想，但是呢那个形象事实上是不清楚的。但是经典里面讲呢，当你这样的观想佛陀的时候呢，那佛陀呢他就如实的显现，如实的在你的眼前，差别在于说我们看得到看不到而已。要不然佛呢，你心里面想着佛，佛他就真正的就在你的眼前。第중치나 때네 되네 생검 산업요 검 야보 포 바체 면종와라 빼펜토 요리 송因此呢，经典里面讲呢，当你这样去禅修的，以这样的方式去禅修的时候，那么呢，这个心呢，
他就很容易能够领受到加持。同时呢，借着这样的禅修、这样的观修呢，那么你可以免除各种的这些外在的障碍等等的，那有很大的这个利益。是光脚本那个说了，细个本那个就有的是。那么，当你在做这样的禅坐的时候，以这样的方式在静坐的时候呢，那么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重点，必须要知道。圆通了，张麻完了。那个要点就是呢，静坐的时间短，但次数要多。要练习静坐的时间短，次数多。那为什么呢？因为当我们一开始想要练习禅坐的时候，事实上呢，这个心呢要安住是非常那个时间是非常短的，很难。对，讲圆通呀，样的是俺说是。样通通呀，是，起码人的当球不的是的。因此呢，在一开始的时候呢，那个每一静坐的那个时间呢稍微短一点，然后就休息一下，然后再做，然后再休息一下，再做。所以呢，时间短，但是呢，静坐的次数要多。然后之后慢慢的越来越习惯了，你那个时间呢，它自然就越来越延长，越延长的。